today's top news. Record-breaking rainfall from this week's hurricane looking to come to a close tomorrow morning as the storm moves on. Out in the Gulf, reports of a missing ship have rescue crews combing the coast. We'll have the details on that search shortly. But first, record rain over the past few days has left many residents in knee-deep in floodwaters. Our system moving along to the northeast, losing strength as it goes. And by tomorrow morning, we should be home. Any news on the damage from the storm? They haven't said. 这应该是他们来之前。哇，这家还是非常正常的时候，我去，我能看到这家正常的时候什么样来。Oh, she's so young. Mia! How's our other guest? Sleeping, poor thing. Well, I say let him. He'll be okay here for a few days. Leastwise, till we can get him into town. Zoe, go get some fresh clothes from the laundry room, okay? Oh, looks like there's some sort of oil spill or something. Yes. Let's get this poor girl some fresh clothes and into a warm bed. We'll put her in Lucas's old room. Oh, come on. Can't you put her somewhere else? Oh, Lucas, you just hush. You've long outgrown that room. Always wanted to run a bed and breakfast. You got your big break, didn't you? Get her to bed. I'll put some soup on. 这家人除了 Lucas 都是正常人。Soup, don't you think? Excuse me, Lucas. 感觉之后没太大变化。岳母和岳父倒是看变化挺大的。Change your clothes in the laundry room, dear. 我看看这家里，比那个三年后要干净了。为什么家里要弄个这种地方呢？我去，多恶心！妈，好吧，还是脏乱差，还是脏乱差！我去，我对这家已经不抱什么希望了。行行，我知道，我只是看看这家有什么变化。哇，吃的还是正常食物，虽然看着挺恶心。然后楼梯也能上去，车库这儿能直接过去吧？哇，真好！哎，我可以直接开。啥？去偷看密码？偷看什么密码 ？Lucas 手机？我去哪儿看的手机？我为什么要看的手机？进来看看。爸爸很爱这辆车，如果你偷开车，爹爹很生气。那我正好得去他那个房间啊，我得先去那个媳妇的房间，就是以前那个存档点，这里。讲道理，你衣服在这么脏的地方洗，放在这么脏的地方和没洗有什么区别？我天，好恶心！真的，好打扫一下，装修一下不行吗？然后把它带到 Lucas 房间去的话，应该是可以看到。代办修理楼上的窗户，钉上几块胶合板之后，叫修玻璃的来给 Lucas 的生日礼物：电动工具 Zoe。我怎么记着没有这镜子的，还映不出自己来。正传里是没这镜子的，应该。哎，这边怎么还有？完全不一样，我去！这里还有扇门。当时这个三天后，这里都堆满了垃圾了。哇，从这里可以看见外面。好嘞，锁上了。难道让我走地下不成？我靠，我从自己家里还他妈要把门锁上，还走不了。我能走哪儿？哦，直接上楼，对不对？我可以直接上楼。好嘞，这个结构真的好奇怪，和三年变化也不是很大哈，就有些路是封死了，有些路没封死的变化。但是浴室真的，哎，浴室真的干净了不少，虽然还是恶心。哇，我这都得开锁啊。我还带着打火机，哇！你们站在这种地方洗澡，用这么脏的淋浴头，这么恶心的喷口喷出来的水，这么脏的马桶，这么脏的浴缸和水，哎呦我天，受不了！真他妈受不了！我看着就浑身难受，你知道吗？
哎呦天，还是好脏，但不像那个全是伊芙琳呕吐物的那种，和那个恶心还不是一个恶心法。没人收拾盘子，这叉子不能拿也好像。这不是强迫症啊，感觉一般看到这么恶心的地方，让你在那洗澡你干吗？也许你还真干哈，这就不知道了。翻垃圾桶也没东西啊，而且现在这家还是很平常的一家，就是刚捡到面而已。这门怎么还封上了？我去，钉子看来松了。修窗户就是修这个门？难道？可能暴雨的时候把窗户砸坏了，还是怎么着？就是不干就对了。Honey, please get her cleaned up and into some dry clothes. I need to check on the boathouse. It was half on the water last I looked. Yes, Daddy. 哇，岳父现在看着慈祥好多啊！哇，你要一直是这种岳父该多好呢。等会儿，他那个灯在哪儿？他现在，我想起正传里，他把灯改成一个不是，这开关弄成了一个奖杯，还没改成这个台灯呢。哎，我不想给他换衣，这不是米娅，这是萝莉啊！我去。All right, little girl, let's get you cleaned up. They're mine now. What? Yeah! 什么鬼？什么他喵的鬼？What the? Daddy.Is the power out? Was there a Latin instruct? 我先找找有没有什么弄的。好像上不去，你们说让我看密码，找 Lucas 手机，我也不知道在哪儿。哎，老子会怂吗？不就是黑吗？只要知道死不了，我就不会怂。Daddy, is the power out? Was there a Latin instruct? 不会怂，门锁着太棒了。这门关着呢，不用往那看。哎，这为什么里面发光？打火机不能他喵的照得更远一点吗 ？Where'd that little girl get to？ 这里灯为什么就亮着？我去，哎，不怕了，到这儿就不怕了，到这儿就不怕了，刚才也不怎么怕。啊，这需要开锁。这什么开着吧，它有电光。没事，应该是没有怪，因为它萝莉刚来的时候我觉得应该是没怪的。他说毕竟刚来，他不会立刻就开始呕吐才对，那不是他呕吐物吗？而且这里没有可以能变怪的人，除了岳父岳母，他们也没有变成怪，只是变成了稍微神经病的，非常神经病的。哇，小舅子 ，Lucas， what happened？ Are you okay？ 要不听声音了。I know。哦。I know。岳母在这儿。哎，打火机。说好的核能呢？我他妈刚夸了你。Mama, is that you? 哇，我看着蜈蚣了，绝对变异了！我看着蜈蚣了。Come see her gift. Look at all the pretties my little girl is getting. 哇！Jesus.
岳父。Kiss me, lover. What the hell? Get to the garage. 岳父女孩正常的，我靠。Go now. 按照去车库，我那边刚从车库回来，我去。不，我回来的时候绝对岳父也得变。我靠！我靠！我靠！Woman, get. Don't you make me do something I'll regret. Mama, what's going on? 这儿的绳子呢？绳子让我去哪儿拿？他说让我去，他是说让我来车库拿，但哦，对这个。I'm on my way, Daddy. 哎。但我拿绳子绝对没用的，岳父他们也得变，他最后这家人都他们得死啊，除了卢克斯，除了小舅子。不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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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嘛你们？喂 ！Stop it! Don't worry, it's a whole lot worse than looks. Cleanliness is next to godliness. My mother's pretty fucking close to meeting him right now. 喂，岳父已经。She wants me to do this. I have to show her how to hold her. 我去。She wants us all to show her. Daddy. You don't want to disappoint her now, do you? We can't do that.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Your new sister Eve. What I asked for rope, I expect to get rope. I'm just gonna have to teach you a lesson. 我的。Daddy.Got into you. 我得跑吗？难道？我去！怎么办？怎么办？我该怎么办？我能？哎！我如果被抓到会怎么样？我去！向他走得慢！哎，这门好像可以锁上。我要去看岳母。我靠！我先去看岳母。哎，岳母呢？岳母不见了！我去，我先闪！Daddy, stop it! Please! 怎么办？我去。She's waiting for you. Daddy, stop!Now, what's the matter, honey? Don't you want to play with your new sister? She is. 神的庙直接 game over， 什么鬼？瞎说怪我喽！我最烦别人刷什么机子评论区了，老子比你急一万倍。He's got into you. I gotta find a way out.哪儿都没有叉子，我去！哇靠，终于找到了！ Get away！ 快点儿，哥 ！Stop it！ 行了，能出去了吗 ？Yes， 这样他过不来了吧？什么声音？小舅子声音。哇！该把门开了。Yes， 存档了，这儿存档了，说明要出事呢。我该怎么办？我去，这么多能去的地方。我是什么鬼？去！这门确实开不开。他又看不见我了。他怎么已经拿上灯了？不是他在干嘛？
哇，这门已经开不开了，我去！我现在唯一能去的地方只能下楼，没别的地方可以走。在这不走，我这边怎么过去？Family comes first is what I say. 感觉他视野范围非常低的，说不定我可以。Evelyn called me mommy. Ain't that sweet? Now get over here.看见我了吗？他看见我了吗？ I'm faster than you are, sugar. 没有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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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些他们好难。Why are you doing this? Now what's the matter, honey? Don't you want to play with your new sister? She. 感觉他是挺瞎的，所以说我觉得我有机会。等他面冲那边的时候，直接从他背后跑过去。但他为什么要来这儿呢？但他为什么要从这儿上楼呢？他刚才为什么不上楼呢？刚才为什么不给我这个机会呢？他怎么又他妈的下来了？兄弟，我快，这儿东西吗？这儿东西吗？哪儿东西？哪儿东西？哪儿东西？东西东西东西，我去！我靠，没路走，你让我这边下来干嘛？狗头？我觉得你得拿狗头，我去上哪儿拿狗头去？我去，狗头在哪？我打开它。I'm so sorry. I don't know what's wrong. 岳母还能 ？Stay away. Don't touch her. Don't hurt my family. 岳母这不很 ？I don't understand, Mama. What's going on? Here, take it, take it. 哇，岳母要抵抗不了他的。哇！我先走了，我先走。Don't worry, Mama. I'll go get help. 我先走了再说。我去，这一家人其实本来是挺好人的，应该是救助一个这个漂流过来的小女孩，就摊上这么一桩事。Baker 一家很可怜，伊芙琳太恶心了。Why is this happening? Zoe! 哇！他追上来，他要追上来，他要追上来。这钥匙是车钥匙吗？啊 ！No more running around. No！ 我靠！我靠！不！耶！走，多走！我靠！我去！这儿应该追不上来，Shut up! You ain't real. 什么鬼？为什么不让我去开车？我现在只有车钥匙，我现在能用的东西就是这把车钥匙，我只能去开车。我去，我看见他了，他就在左边的客厅里。我不开车我能怎么办？
开到缝看看。我听到了脚步声。What's a big idea, Zoe? You ain't going nowhere. 和他绕，和他绕。Will, there you are. 哎，他看着我了。说好能见度低，他看不见我呢。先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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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走。我靠！我从这怎么去车库？我怎么去车？哎，谁让你上来的？你脑子寒吗？不管了，我直接走。我去！什么他喵的鬼！来吧，来抓我吧。话说我有叉子，为什么不拿叉子插上呢？行了，来看看是不是真的有巨型鲨。阿雷，我怎么绕过来了？我怎么他们还得绕过来的？阿雷，完！ Open you piece of shit！ 快点儿，快点儿，快点！你、，yes， 哎，太棒了，太棒了 ，yes， 钥匙 ，yes，yes！ Come on！ 我靠，我直接过来了。What? Leave us! What? Don't you want to meet your little sister? Now you'll just be in road. Now, Bye. 哇，这就达成结局了。这只是其中一种结局 ，Zoe 的奋斗可能的收场之一。有时候小小走错一步也可能完全改变你的道路。你没能引导 Zoe 走上正确的道路，有时候不该来开车的，我该去找狗头。来，让我看看。1019，哎，1019。没错，先拿上衣服，然后去二楼。哦，我好明白了，我明白怎么回事了。哦，这是那个奖杯上那个开关是吧？这才仔细一看才明白。Honey, please get her cleaned up and into some dry clothes. I need to check on the boathouse. It was half underwater last I looked. Yes, Daddy. Shall I? Yes! Yes! 他这种梯子完全就是可以拿个凳子来垫脚爬上来的，爬上来的地方非得找开关去，是智障。这有什么东西能拿我看？就一电脑吗 ？Zoe， 我不是说过不许碰我，碰我的笔电吗？笔电是什么？笔记本电脑吗？笨蛋，哼，你只是嫉妒我的黑客功力而已，谁叫你那么笨？手机和笔电用同一个密码。1019 1001 1001，哎，点错了。九。Yes. Yes. 真的，手机和智障手机和电脑同一个密码，去死名单。2014年10月更新，10月1号，国庆节。我只不过是吃晚餐的时候看手机，臭老头就打我一巴掌，去死吧。说他爹吗？10月3号，我只提到妈妈煮的菜就会被骂，去死吧。10月5号，我只稍微看一下桌椅做宜家，他就骂我变态，去死吧。我这货。10月6号，臭老头喝醉酒，乱扔我放在阳台上的红箱子里的东西，去死吧。阳台上红箱子里的东西，
哎，是不是那个什么狗头啊？但是我知道了，刚才去阳台上也没有看到类似东西啊。我刚才从阳台看了一眼，还特意，而且他说他乱扔，也就是说已经不在阳台上了，还是说还在阳台上？哦，我看见了，我靠，这能过吗？我这可以过去，我靠！这原来他们要是可以过来，我去，藏得好，他们要深。Yes， 走啊，哎，过去啊！哎，来，我过不去了呢。啊，没对准角度。Yes。但愿岳母看不见我。好，我蹲着走，他应该不知道我在。Yes， 把这特故意把这引了过来，我。我这边蹲着下去。快点，快点，快点，快点！Yes， 我要出去了，我要出去了，同志们，同志们，我出去了，哈哈，撒尤那拉！去车里，去车厢，车厢。This can't be real。这外面应该没关哈，好，他们又黑，反正雨中也打火机一点卵事没有。哎，米娅！哦，这地系列脑袋。等会，敬爱的贝克一家，感谢你们救我一命，但是拜托忘了我吧。我是为了运送某样重要的货物才搭上那艘船的，跟我或那样货物扯上关系，只会害你们全家，惹祸上身，请不要联络警方或者政府单位。假装我们从没有见过就好。另外，为了报答救命之恩，我要给你们一个忠告：如果在那艘游轮附近看见一个外表年纪10岁上下的女孩，绝对不要接近她。你们要早说啊！这面应该是来的比那些比萝莉早，但是为什么不直接口头告诉他们？这是他准备走的时候这个留的遗言吗？不，留言吗？如果他跟你们说话，就尽快逃跑。但尽量不要惹他生气，如果你们觉得身体不适，那么恐怕最坏的情况已经发生。对，已经发生了，那是比死亡更悲惨的命运，医院是治不好的。对不起，不过还是有办法阻止，用血清，只要注什么就能抑制。嗯，看不懂后面的文字。哎，哇，这不算。I think I fell asleep. Well, now look who's decided to join us. 好和谐，我觉得。Smell the shitty coffee, Zoe. Lucas. You okay, dear? There was a lot of excitement from that storm last night. I'm fine. I had the weirdest dream last night.There was this little girl. Well, now, after breakfast, Lucas and I are going to have a look around and see if the storm did any damage. You two should have a look around the house. That's a good idea, Jack. You remember the last hurricane? We thought we were lucky. And the next time it rained, there was a mess for sure. Hello, sister.这就完了。于是所有的孤军奋斗开始了。他将日复一日躲避陷入疯狂的家人的魔掌，我去，一日复一日的躲避，寻找米娅信上提到的血清。每天晚上他都会和家人共享残酷的晚餐，那玩意儿能吃？他都一块吃那些东西？伊芙琳的身体也一个月一个月的逐渐衰老，
最后所以会遇见伊森，也就是他寻找血清的最佳机会，不过在那之前还有好长一段日子要恐惧，由此开始。